这叫金屋子纹，也叫豪宅纹。有这个纹路的人容易走财运，在职场上会混得风生水起，这一生会积累很多的财富，一些可能是继承了家里的祖产，但是更多的是靠自己的努力、自己的能力去拼搏获得的。这是一个代表财富的吉祥纹，但是这个纹路不能触及到感情线，如果是触及到了感情线，会对感情婚姻造成不利的影响。其实所有的手纹都是需要综合来分析的。如果你想进一步了解自己未来的财运状况、事业、婚姻运势，可以联系我，我们来综合分析，一对一解答。